曲《恋人未满》，女子天团 S.H.E 在两厅院广场举办出道17周年音乐会，开场的第一首歌曲就让全场歌迷回忆满满。再向前一点点，就会点灯；再冲动一点点，我就不想动。我三个字，没犹豫这么久，只要你说出口，你就。天天海钓鱼，就要去玩耍。希望你赶快会到金针条，爱情秀，记得下。一条花会画，一滴高高汗。天天海钓鱼，就要去玩耍。虽然讲世界不是变变化，我是爱一条花。大家好，我们是 SHE。我们是男生的女朋友，女生的好朋友。是好朋友还是老朋友啊？至少还有朋友来就好了。我们是大家的老朋友。对，至少女生的朋友都还有准时每个月来报道是最好的。你是说你吗？我都还有报道。你现在要提早报喜了吗？没有没有，还没有那么快，还没那么快。但是我的量通常都是啊。才开口说没几句话，画风就歪掉。果然是大家熟悉的 SHE， 只是看着满场粉丝挤爆 ，Ella 一个太激动，却也不小心。那边是不是不需要票就可以入场的？哇，对不对？看台区吗？哎，真的耶！所以你知道，黄牛 out。对。啊，17年这个内讧终于不小心在大家面前展现出来了。哎，那你为什么要架他拐子？还好吗？还好吗？我刚刚以为我在打篮球。我也觉得。我觉得我牙齿好像重新生长了，哇哇，逆生长，逆生长。而今天一早，太阳就来迎接我们，没错，因为我们三个是太阳之女。啊，这个地方其实不需要尖叫，你停顿了，他们就想说，那就叫一下吧。就是我们跟歌迷之间长久以来的默契就是这样，我们只要一安静，对，就是这个概念，就是停顿了其实没有意义，但是。对，因为你知道歌迷比我们还要怕尴尬呢，他们自己会填补那个尴尬。SHE 和歌迷就是这么有默契，而当天音乐会上也来了一位神秘小嘉宾。其实呢，今天晚上有嘉宾，真的假的？他知道你的麦克风最值钱啊，他懂了识货。你这是金麦克风，我的饭碗被抢走。很好很好，他接成了你的衣钵，毕竟他是你儿子。金宝，你说 S， 你说 S， 姑姑 H， 姑姑一，一，一，五。你说加油。加油。你说谢谢。谢谢。
我儿子还不到一岁半啊，他是神童。神童，神童，快拜有神童！这真的是惊喜中的惊喜。他们两个，因为我跟 Selina 完全不知道静宝会出来。这件事情只有我跟静宝还有他爸知道。就像当初你产生静宝的那个夜晚，也只有你跟静宝还有他爸知道。那个当下可能那个 moment 不知道。那谁会知道着床啊？拜托。嘉华应该带静宝在《美丽新世界》这一首歌上来跟大家分享这个时刻。我其实很感动，我觉得很感谢，而且我觉得真的只有 SH 才会有这种场面。所以我希望他知道我们 SH 有多么厉害，我就今天就是个私心，就借用了这个场地，让他看看这么多人这样子，是好不好玩？生命不停的延续。然后这就是我们 SH 另外一个小生命的延续，是跟大家分享这一份喜悦。对，来跟大家说拜拜，你说拜拜，拜拜。你要不要嗯嘛？要不要嗯嘛嗯嘛？他真的是很带得出场。A 老儿子静宝的惊喜现身，成了全场焦点。除了和歌迷分享生命延续的感动 ，SH 更再次用歌声和舞蹈回味他们的青春洋溢。爱上他危险危险，不爱他思念思念，他总是若即若离若隐若现。有时候沉默冰冷，有时候温柔腼腆，任性都不会是他爱情的主。我崩坏了。离开时敷衍敷衍，他总是忽热忽冷忽近忽远。他可以一成不变，也可以瞬息万变，但是他不会为你做任何改变。波斯猫眯着他的双眼，波斯猫踮着他的脚尖，波斯猫守着他的爱恋，一转眼却又看不见。SH 三个人就像这一首歌，更是彼此生命中不可或缺的一部分。朝夕相处才发现，这世界中没有人比你们更懂我。朋友姐妹都已不够来形容我们的默契，骄傲扶持出十七
感情，台上 SHE 红了眼眶，台下歌迷也跟着掉泪。十七岁生日就在充满感动的氛围中留下美好又温馨的回忆。SHE 也和歌迷相约十八岁再见。王权乐、刘婉如整理报道。